不少人喜欢去水族馆赏鱼，其中海底隧道更是吸引人。但你有想过边如厕边赏鱼吗？日本兵库县有一间餐厅，将厕所与水族馆结合，打造出独一无二的水族馆厕所，让人能边解放边赏鱼，形成相当有趣的对比。还有网友笑祝说，这是最具冲击力的厕所。日本网友和岛匠分享一段视讯，只见一间厕所仿佛是水族馆，马桶旁是透明玻璃窗，还有许多鱼在畅游。特殊的画面让他忍不住表示，这是我人生中见过最有具冲击性的厕所。当我关上门后还觉得很震撼。这段视讯也获得208万次观看。这间水族馆厕所位于日本兵库县一间名为 Hippopop 餐厅里。餐厅负责人在十年前花了3000万日元，约合人民币180万元打造，也成为当地必游景点。不过目前这间厕所仅限女性使用，店内男厕并没有特色。而餐厅老板关永幸一透露，自己非常喜欢海洋，有次在海里解放，感受到壮阔的感觉，心情甚至变好了。为了让他人体验此感受，所以才建了这间厕所。这间厕所也让来客数激增4倍。不过老板也说出了困扰，有些顾客为了欣赏厕所内美景，因此待得更久，导致厕所外大排长龙。还有人认为如厕时被海洋生物盯住很诡异，对此你怎么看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